南投县社区大学草屯分校，邀请在鱼池乡专业制造陶笛的老师前来为学员上课。除了以客家以及台湾本土歌谣来指导学生，并用音乐带领学生认识客家及闽南文化。一开始是对音乐是有一些兴趣啦，也没有学过什么乐器之类的。那后来想说要一个基础，所以就来社大选择陶笛这个演奏入门的课程。其实我学陶笛最主要的就是防老人痴呆，因为陶笛呢轻便好带，然后你要看谱要记谱，手要捏谱，然后脚要打拍子，所以我觉得全身哦吹起来会流汗呢。有去老师的那个工作室参观过，对，啊，对于客家的了解就是客家人都蛮勤俭持家。靠着自己对陶笛的专业知识与制作陶笛的技术，并结合乐曲来指导学员，让学员轻松学习陶笛这项乐器。那来这边学陶笛呢，其实陶笛是所有乐器里面最简单的啊，因为它是单一乐器啊，再来它体积很小啊，它带出门呢不用调音，它就可以演奏哦，所以它是一个很环保材料的一个乐器哈。那这个乐器呢，不需要说每一次要调音，每一次要演奏前要调音，通通都不用哈，只要你把它保管好，不要摔破它，它就可以跟你玩一辈子，甚至100年都不坏掉哈。县议员蔡明轩相当感谢刘老师对于陶笛的推广如此用心，更肯定学员们认真努力学习的态度，并达到活到老学到老的效益。感谢他到我们的草屯社区大学来免费来教导我们这些长者和我们社区的一些需要学习的人，可以继续借着陶笛，也感谢我们刘老师这么用心的教导我们的社区大学的这些学生，也可以发挥他的所长，然后也让我们的学生也 学到另外一项的音乐技能。透过刘老师细心的指导与讲解，学员们都相当用心的学习，透过学习乐器中也将客家以及闽南文化融入其中，让学习更具深度也更加快乐。记者刘永胜草屯采访报道。